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珍妮佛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。今天呢，要带大家去台湾人比较少去进行自由行的南九州行程。那第一站，我们来到的是鹿儿岛。如果你对鹿儿岛的美食、景点或者是特色有兴趣的话呢，都欢迎跟着我一起继续看下去哟。今天其实是我们来鹿儿岛的第二天，但是昨天因为在交通的关系，绝大部分的时间都没有做什么拍摄，对，所以我们从今天开始记录。那待会我们就要准备搭车去指宿。大家如果要去指宿的话呢，要认明，只能从这个方向进来哦，只有这个再来线的入口。这个入口的话才有办法进来，从新干线那边是不行的哟。这是我们今天要搭的特色列车，超可爱，它是黑白色的耶。我们的黑白无床车，我们是第几节车厢啊？哦，这是第一个。这个小椅子也太可爱了吧！这是给小朋友坐的吗？还有这个。长得很像婴儿车的对方还超可爱的。我给大家看一下我们的车厢，有面对窗的座位。那我们这一次的座位超幸运，在这个地方，天哪，有够可爱。止まります駅は新江終点の伊豆付です。这辆黑白色的御手箱列车。它是以萨摩半岛广为流传的龙宫传说为主题设计的列车，车厢上呢，当然少不了盖纪念章的地方啦。这一次纪念章的图案呢，也是列车一个像礼物造型的 logo， 十分有纪念价值，可以好好收藏带回家。那当然，日本观光列车最必须要做的事就是买纪念品啦。看看我那个抑制不住的嘴角。还有我们桌上满满的纪念品，就知道我们有多沦陷了吧。接下来我们来试吃看看这个黑白分层的布丁，它的上层的话呢是香草口味，下层的话是芝麻口味。那吃起来的话，就是一个好吃的日式布丁，层次蛮多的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接着我们就要租车前往第一个景点指宿沙域。那就像所有台湾人都会发生的情况，方向灯总是会打成雨刷。前面呢就是我们的沙浴会馆沙乐。那沙浴的话呢，它是要穿着类似像浴衣的东西，然后脸旁边围着毛巾去做体验。但很可惜，这个会馆呢，它是没有办法进行拍摄的，所以实际的体验状况，我们待会再跟大家做分享吧。体验完了，超舒服的，它是超舒服的。然后因为里面不能拍摄，可是其实它在1楼的地方也有一个这个伊布。为什么伊布会出现在指宿室啊？到时候来查一下。然后进去之后呢，他会给你一条大毛巾跟一条小毛巾。小毛巾是给你拿来围在脸旁边的，不要被沙子碰到。然后虽然我是完全不会日文的，但我觉得这里的工作人员都很细心，然后也很亲切。然后甚至我到最后，因为我的刘海飞到我的脸上，他们很细心的帮我把刘海拨掉，因为你的手是完全埋在土里面的，就是有一点会像这样子。很可爱。那我的话呢，我们是用室内的那个空间，比较不会这么热。
它总共可以躺下来大概10分钟的时间吧，在里面可以躺大概10分钟。然后原本以为会很热、很不舒服什么的，结果没想到就10分钟躺着，然后吹海风，很赞哎，对吧？这边是我们今天要吃午餐的地方，是一个乡土料理。这家青叶最有名的就是它的黑豚料理。那我们很幸运在这里遇到一个台湾的留学生，为我们介绍所有的餐点，其中最有名的就是这个黑豚盖饭。那旁边附的这个蜜地瓜也是让我到现在都还是念念不忘。然后这个炸像鱼板的东西配上萝卜泥也非常值得一试哦。接着我们开车来到了黄金鸟居。那这个鸟居很特别，它是要将钱币投上在鸟居上面的3个篮子，如果可以成功投进去的话，你的金运就可以上升 up up。我就来试试看吧。很高哎，哦不对ですけど。我觉得很难呢。哎，哎，这边，哦，叫我幸运王。我没有财运，大家都有，真好。我还是认真工作好了。晚餐回到鹿儿岛，我们来吃天文馆通很有名的鳗鱼饭。那这间鳗鱼饭呢，它的鳗鱼油脂香气真的很香。我选择的是冻饭的形式，鳗鱼是直接铺在饭上面的。那这个鳗鱼饭呢，当然也会附上味噌汤啦。我自己以前对鳗鱼饭是没有什么好感的，但这个鳗鱼饭是好吃的。但有没有到我目前吃过人生好吃的前3名呢？我们接下来的影片会出现我的第1名，大家可以期待一下哦。第3天，我们来到这家位于仙演园内的御膳所英华庭，要来吃我们的午餐。我觉得刚刚英华庭很超值的，因为我们昨天晚上吃鳗鱼饭也是大概2000多块嘛，然后可是这边的话，我记得最低价也是2000出头，那最贵的话大概是3500日币。那以台币来说的话，大概500到800块，然后有一个无敌美景，然后再加上你的很华丽的雨伞，其实我觉得非常超值。然后我自己蛮推荐我的那个樱花伞吧，对。它就是整个都是用一个粉红色桌布啊，粉红色餐厅，看起来都应该很难吃，就是没想到你吃了之后都觉得意外的好吃哎，我觉得都有小惊喜，那就给大家来体验看看喽。吃饱饭后来逛逛仙演园吧，这里呢是以前诸侯岛津家管理的别墅，在这个地方慢慢的散步，看看假山，看一看池塘，然后再看看远方的樱岛活火山，真的是一种享受。有没有发现这个？好可爱哦！猫咪的会马哎。
的冰淇淋超美的，它颜色真的是肉眼所见就是这样紫色的。我觉得比较像芋头冰淇淋，是我被视觉影响来怎样？我觉得地瓜味道有一点点，但它是那种奶味比较重的冰淇淋，所以我觉得很好吃哎。大家来可以试试看，又漂亮又好吃，你可以试试看。要来吃2磅饼啦！すいません、お待たせいたしました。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。すいません、こちらの裏側になりますので。相信应该很多人都跟我一样对日本的团子没有抵抗力吧？那你们来信演员一定要试试看他们最著名的2磅饼，无论是沾着甜酱油，或者是味噌，甚至是泡着红豆汤一起吃的团子，都非常推荐给大家。推荐大家2个都可以点，真的都很好吃。先演员逛完之后，一定要来他们附近的星巴克看一下的吧。这栋星巴克也太漂亮了吧！我想要在这个漂亮的星巴克试试看这个新的品项，樱花季的，很漂亮，粉粉嫩嫩的。我可能不习惯那个樱花的味道。晚餐我们一样要吃黑豚料理，但这次的料理方式不一样。我们想要吃以寿喜烧形式呈现的黑豚，来到的就是这间叫做寿安的黑豚寿喜烧餐厅。据说它的刷刷锅跟寿喜烧都非常有名，但我个人比较喜欢日本甜甜咸咸的寿喜烧口感，所以我们这次就来试试看。酱汁淋下去，棉花糖融化的瞬间真的很疗愈。然后我们的肉片这个时候就慢慢的呈现出来了。日本的寿喜烧跟台湾不太一样，它的酱汁永远都少少的、浅浅的，就是足够覆盖我们的食材而已。寿喜烧的猪肉裹着蛋液，再配上饭吃，真的是一大享受。大家来一定要试试看。那我们吃甜点的时候来总结一下这间寿安的寿喜烧。套餐的前菜会有就是生鱼片跟一些小菜类。那我觉得生鱼片的话，其实跟我们今天中午吃的那个樱花町比，好像樱花町再更软嫩一点，没有那么多筋，但还是好吃的。再来是炸串的部分，它分别好像是猪肉、萝卜跟南瓜的样子，3个都很好吃，大家可以试试看。寿喜烧的话呢，就刚刚大家可以看到那个画面，一大桶棉花糖，那个浇下去糖的时候真的很疗愈。那刚吃第一口的时候其实是蛮甜的，但我觉得后面菜下去啊、肉下去之后，那个味道就变得比较平衡一点。然后一定要特别提一下它的那个蛋黄。蛋加上萝卜泥，它真的不但可以降温，然后又可以中和掉那个咸味跟甜味。最后我们就来吃看看甜点吧。他刚刚说这是樱花麻糬，这个颜色。就是很樱花，你想到樱花是什么味道，它就什么味道。我觉得寿喜烧就真的很值得吃一下，尤其它的黑猪肉真的是很惊艳，就是不会让你觉得吃一盘很腻的感觉，它会让你吃起来觉得很舒服这样子。好啊，那我们就鹿儿岛之旅差不多今天就结束了。那接下来的话，我们就会去到宫崎。宫崎的话，我们就会在下一支影片再去做介绍。那我们就宫崎再见喽，拜拜。